好，来看看虞美人带着她旗下的艺人林瑞图上节目宣传新专辑。这次啊，她签下了台北市议员林瑞图，从造型到录制专辑以及宣传，砸下重金，已经花了1000万元。而林瑞图呢，变身潮男上节目还穿靴子，但却被虞美人说这跟穿雨鞋没有两样。戴着面具高歌，这名理着平头的歌手正是台北市议员林瑞图，现在竟然发片成了艺人，跌破众人眼镜。伟出道，从专辑造型到宣传砸重本，花了1000多亿元改行当歌手。虞美人原本只想花300万替他做专辑，后来加码到1000万，也有信心会回本。中央新闻林正言、白文平台北报道。